帮我把灵灯取来。灵灯？是，这灵灯在我府上树大招风，引人耳目。我想请你放到你府上，好生保管。属下明白。那灵灯在哪儿啊？灵灯啊，在那儿呢。那我去拿。小白啊小白，你莫不是个傻子吧？你就是那个弱不禁风娇柔造作娘里娘气的白公子是吧？ 我知道你很难过很失望还很沮丧，你知道我是怎么知道的吗？其实很简单，我平时都会礼节性的叫下赵管事，他向来知道上下之情，都会以臣子称。你极力模仿香曲山的赵姨娘，却忘记了凌鱼城的赵君侯是何姿态。我呸！亏得小川以前对你这么好，给你好吃好喝的，都当是喂了狗了。秦川，他在哪儿？打死我，我也不会告诉你的。哇！我不打死你，我会用剑在你的脸上刻两刀。苦哉，其实吧，他呀，我还真知道他在哪儿。